回来了。你好像看很久了，你再这样看下去，我可能会产生一些美妙的误会。抱歉，没想到会出这样的事，还让你受了惊吓。原来是这样，你知道墨菲定律吗？越是担心某种情况发生，那么它就更有可能发生。我想，这责任也许也有我的一半。是有一些，毕竟
Thank you.
Thank you.